近日 AG 超玩会官宣挂牌选手，上赛季固定首发选手除了一诺全部挂牌，曾经千万野王出尘也不例外。看来 AG 超玩会夏季赛会发生大变化。那么大家还记得馒头哥出尘刚来 AG 的时候吗？去年2月份 AG 官宣 EDGM 出尘加入 AG， 在 AG 的第一场比赛春季赛季前赛对战 DYG， 出尘的蓝最后四连超凡拿下了这局。比赛开始，解说就表示了对出尘实力的认可。但是出尘用一句通俗话的，老子这辈子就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。真的，他现在打到顺风局，他得多开心，那多激动，打九年啊，他没有打过去年一年。对的，没错，正如解说说的这样，出尘在 EDGM 确实很少打顺风局，几乎把把逆风。出尘来 AG 的首战，再来回顾一下吧。这一局出尘玩的就是蓝，不得不说这个赛季出尘的蓝大部分都是在班位上，双方 BP 如上， DYG 最后没有拿貂蝉而是拿张良，目的就是要针对蓝。比赛开始， AG 这边做了换线，让西施走发育路，公孙离走中抢线，还是没有张良和大乔快。张良清完线就去了上路，阿泽在上路被拿了一血，来一趟一血到手，真是极限。之后双方猥琐发育了快七分钟了，七分半 AG 拿下暴君， DYG 赶来，本可以走的阿泽反手嘲讽张良，两个人换掉。哦，能拽回来不？知道自己走不掉了，反身换一个。之后买了冷静鞋的廉颇，中路吃了西施的连环控制，没能走掉，双方人头战平。廉颇是有几个霸体啊，活活被打掉了。前十分钟都没有看到出尘的操作，这边上路还被橘右京击杀，还好橘右京也被西施击杀了。闪现二技能跟上，双 buff 到手，往两边打野一万一。十分半，中路廉颇开团，一诺率先倒下，等到出尘进场依旧没有操作起来了，这波是二换一。但是一整补了一剑，对，伤害很高，关键的一剑，还能走，嘲讽，坐电梯，拉回来，小E来了，强杀。伤害真不行，是一直落地给个大招强来。其实一招十二分钟决定战局的团战来了，这一波出尘四连超凡，随后一波结束战斗。好，来开了，拍起来，小影先导在侧面拦进场打一片，出尘这波无敌了，无敌二技能一直转团灭，二换五，成都一川会打了一波完美团战，四杀四连超凡。哎呀，我以为他的五杀就这么来了呢，可惜差一点。怎么讲呢，开得很好。哎，关键点是下路二塔的兵线没被减速，感觉要一波没了。有公孙离，公孙离跟蓝推他很快，如此突然，一诺给个大招，兵线进来直接顶着泉水，十二分半，恭喜成都 AG 超玩会啊，最后是顶了水晶。有时候机缘巧合到了，你想不团灭都不行。